点了一堆东西，先尝一下这个佛跳墙，看着汤，哇，还不错。挺鲜的。这里面有海参什么的，并没有鲍鱼啊，可能没盛到，确实还好。鱼翅，还有个像蛋黄的东西，有的吃不出来。先喝一杯这个暖暖胃。点的海鲜刺身啊，有甜虾、鳌虾、三文鱼，还有一个螺、北极贝，还有一个鱼子。等一下尝一下，还有一块鲍鱼，它都剥好了，这边剥了一点。然后咱们上了一个牛舌，看一下，尝一下这个牛舌。牛舌没有酱啊，所以我应该刷过酱的。我尝一下，这是厚切的，挺厚的。挺好吃。烤大虾，味道有点盐味，应该口感应该不错。剥好了，尝一下。这虾还挺算新鲜的，不像是冻的，这种很紧实。北极贝，露点素菜嘛，后面减吃不？哇，这山葵好带劲哦！刺激。这鳌虾里面还有籽，颜色特别漂亮。这三文鱼好评，虽然没吃，但是挺厚的，厚切的。三文鱼切薄了根本不好吃，就要吃厚的，知道吧？哇，山葵上头，我靠，牛逼！烤羊排，羊排比较肥，尝一下，还好，它边上有点糊，能看出来，但整体还好。刷的是奥尔良酱，如果烧烤味就好了，上面还有点辣椒片。哇，吃掉跑过来吃羊排，有点罪恶。个头能看得出来是吧？鲍鱼刺身，哇，山葵好上头啊！哇，没了，人没了，好上头，我靠！少蘸点，少蘸点。哇，这个芝士焗虾，不过这个虾，说实话，我个人觉得太小了，希望它新鲜度好吧。因为真的感觉跟外面的阿根廷红虾相比，这个焗大虾太小了。尝一下。芝士味没有那么浓。这个白螺刺身好像处理过了，这个鲍鱼也处理过了，这个没吃过，先尝一下原味。哇，怎么吃这个东西有股尿骚味啊？这白螺。那你听过叫天妇罗花枝？不知道鳗鱼还是鳕鱼，尝一下，吃应该能吃出来。鳗鱼，因为我前2天才吃的鳗鱼，这应该鳗鱼。重头菜啊，这个是生拌牛肉，这牛肉是生的啊，直接拿这个拌着，看鲜红的，我靠，牛逼啊！尝一下，哎呦，鲜拌牛肉，纯生的，一口盖下去啊，我把这个还好，就有点冻牙齿，我能接受，吃起来甜滋滋的，配着洋葱还有酱，
还可以。这种扇贝，老演员啊，这壳子老演员了。扇贝肉大小还可以，尝一下好不好吃，食材新不新鲜？我个人觉得食材应该是冻的，吃起来有点面，不是特别新鲜，我感觉。蒜蓉味口味也不够重，我口味比较重，这个吃起来口味比较清淡，很清淡，里面还有一点点沙子的感觉，反正清洗也没到位。这个是点的那个螃蟹，香辣蟹吧，一份，尝一下，油炸的。这味道比较辣，辛辣味比较重。就只能吃个味，吃不到什么东西的。这块比较饱满，比刚才大多了。很久。芝士焗蟹堡啊，终于来了一个菜了，等了7分钟了，尝一下这个。哇，这应该是蟹肉吧？如果是蟹肉，还挺不错的。到什么？这怎么吃的？芝士焗蟹堡。这应该是蟹肉，比较松散，还好。这芝士不是特别浓，不拉丝，但是应该是蟹肉，因为能吃出来这比较松散，蟹腿肉，这个还可以，比较推荐。用鹅肝，底下垫了一块面包，上面鹅肝，我直接拿手了。底下面包垫的软的，如果是脆的话，我感觉更好吃。尝一下。它上面放的是番茄酱，这面包底下是脆的，如果是硬的就好。反正比较喜欢吃硬面包，总体吃起来挺油的，挺香的，香味出来了。入口直接就化开了，就是感觉在吃油脂，特别香。之前有，现在没了。对，有那个像寿喜锅一样。不好吃，它那个天下那个汤吃好多。来里给我妈换其他虾的，天下成本太高了。这个是铁板鱿鱼。味道还不错。蒜蓉生蚝，刚刚吃那个蒜蓉扇贝不太新鲜，这个生蚝闻起来反正腥味不是特别重。这生蚝个头不是很大，但是挺肥的。吃它的铁板牛肉，尝一下。好，现在上了一个脆炸牛肋。这牛肉味还是挺重的，有股味，香，那种香味，奶香味，很不错。咱们尝一下到这个脆炸榴莲上了，我们尝一下这个脆炸榴莲。应该是那种冻品炸的，味道还不错，榴莲味也不重。我喜欢吃重一点或者蒸榴莲，这种少食热量炸弹。天妇罗石斑鱼，尝一下，一整块，我靠！尝一下这个鱼肉原味的，就有股炸物的味道。我尝一下那个酱，
哎，不好刀，我靠！拽一下，再拽一下，好，蘸一下这个酱，有专门的酱，牛仔骨，这个可以多点点，这个味道不错。这个酱是那种像生姜做出来的那种酱，吃起来有点生姜味，说不出来的味道，我来把它消灭掉。然后这边上了一个羊排，我加了一个牛仔骨，牛仔骨不错，这牛仔骨肉非常嫩，这种不伤不会像那种牛肉嚼得特别费劲。但它的牛仔骨我感觉比外面的肥，我看饭店里面之前烧的牛仔骨没这么肥，主要太有点小肥，口味还好，新鲜度也可以。这个比目鱼，这应该像煎的，这肉质这刺应该连在一块的，这种鱼我也挺喜欢吃的，因为主要是刺吃起来不费劲。有点甜口，甜滋滋的。是花枝，也不知道什么东西，吃起来像螺类炸的那种，有点像螺类，有点 Q 弹的那种。油炸的今晚吃的比较多啊，热量爆炸，兄弟们，我给你们豁出去了。这个是盐焗海螺吧，下面是应该是盐，是应该粗盐不带咸的那种，有佛跳墙。咱们吃一下这个海螺，我们刚刚放东西了，不是盐焗海螺，等一会儿我看一下是什么。这螺肉外面好像改过刀了，已经掏空了，确实不错，口味还可以。来一份啊，我们把它消灭掉。我操，爽！天妇罗，这个是应该是酱油吧？应该甜酱还是酱油啊？跟之前那个酱一样，就那种像生姜做的那种酱。点了5份鹅肝，那个是哈根达斯，被我吃完了，每人限1份。然后那边还有一个像一个樱桃一样的那个，里面是冰淇淋口感的，被我吃了，刚刚忘拍了。哇，快吃饱了，里面还有一些刺身，等一下我要吃掉，应该没问题。